词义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，今不见结邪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解了无一物，本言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盈空去来，三毒水泡悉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切阿比月。若将妄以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，顿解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劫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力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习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唤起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事大莫把着，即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结。决定说表真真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接根言佛手印，在业行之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作业真廉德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至高，貌遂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霹雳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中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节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过一，谁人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挥，把火烧天涂自皮。我闻恰是引甘露，消融顿露不思议。观二言是功德，此则诚无善之事。不因善棒起厌亲，何表无声持冷厉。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废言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思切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行尸访道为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以莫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劳毒药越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冷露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沉吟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视力尽，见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莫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我今解此如意珠。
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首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银匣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股金幡明历历。不是彪形稀世迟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阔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炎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，并亦然。凡如必逆而投火，舍妄心，取真理。其舍之心成巧伪，邪人不了用修行。真诚认贼将为子，损法财，灭功德。莫不由失心意事，是以禅门了却心。遁入无生之见力，大丈夫秉废剑，般若分析金刚愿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怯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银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提服我常蜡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业一叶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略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计非数计，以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匪，不可战。体若虚空雾崖暗，不离当处常战难。逆局至今不可见，起不得，舍不得。不可得中只抹得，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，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，无早成精多劫修。不是等闲相狂惑，见法传立宗旨。明明佛舍朝夕事，第一家舍手传灯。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入此土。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遗天下闻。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忘本空。有无记浅不空空，20空门缘不着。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横。横过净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绝末法24众生福薄难调治。去甚远兮学渐深，魔强法弱多厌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惜厌数更尤人。亦得不招无间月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一密深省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变人大笑吼。若是野干竺法王，百年妖怪悉开口。言顿教没人情，有一不结直须争。不是山珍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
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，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居邪问，亦曾讨书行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西行，多年往坐风尘客。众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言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欲一痴，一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卷。直指为业往施功，根进法中悉捏贯。不见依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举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息还数债。积焚王善不能参，并益依王争得矬。在意行禅知见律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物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煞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鹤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欲消得。本骨碎身未足愁，一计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佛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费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计策？大象不游于兔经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无尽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炼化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勋。天真收眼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间中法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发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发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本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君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修听学人不说话，劳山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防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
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顶礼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衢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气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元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那常持念，学神不敢来俊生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，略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在口上叩，4叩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10叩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训示训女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洪诗婷，训示淋漓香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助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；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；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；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；世所至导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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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